大家好，这里是福格森制冷。今天带大家看一款热门设备——福格森管冰机。为什么越来越多饮品店、食品厂都在用它？冰块中空结构，降温快，融化慢，冰型均匀透明，卖相更好，全自动运行，24小时稳定制冰，采用国际品牌核心部件，性能更稳定。无论是商用供冰还是工业用冰，都可以轻松应对。如果你正在考虑上制冰设备，管冰机一定是高性价比选择。想了解日产量、价格、方案，欢迎私信我。